本人气音乐 YouTube 频道因为采用一镜到底的方式来记录歌手的唱歌过程，受到不少粉丝喜爱。去年十一月，维里安才受邀成为首位登上该频道的台湾歌手，没想到今天蔡依林也受邀现身开唱。该频道的官方 IG 在5日一早惊喜公布蔡依林即将登场的影片，只见画面中可以看到蔡依林穿上牛仔服装，并绑上超有个性的辫子头，看得出即将面对一镜到底的演出，心情也有些紧张。动态发布没多久，蔡依林也转发预告影片，并搞笑写下这次演出是能听到心脏拍子的一次表演，也让粉丝超级兴奋，迫不及待想听女神开唱。准备好吗，少恩？好。OK，Let's go。